咱现在哦，第一件事情，请先开启 Excel。好，那我现在所使用的 Excel 版本是2016，当然你也可以用更新的2019。打开 Excel 之后，麻烦请各位，我们可以点选资料，一资料。二，新查询，从档案，从 CSV，好，点选这个从 CSV，接下来我就要去找到我刚刚下载，所以点选下载，然后6月13号的进口 CSV，然后汇入。好，然后接下来你这边它自动侦测到的一个档案原点是 Big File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因为没有看到乱码，如果你看到乱码，你就把它切换就好了，就是点这个选择钮，然后去找 UTF-8。可是现在我没有看到乱码，所以我不用做任何的修改。那我知道你们没有这个载入，因为你们已经直接进去，然后记得要点那个合并档案。其实就是你们在这个地方多点一个叫做这个合并档案。接下来我们现在来去观看一下，这是我们的资料，我先什么事情都不做，我就直接先点常用底下的这个关闭并载入。好，我现在想要先问一个很简单的事情，就是说，我现在我拿到资料嘛，我拿到资料的主要目的就是为了做资料分析。可是我现在我能不能很成功的去分析出主要国家的进口值，在各年间，例如说这里面有100年的主要国家的一个进口货品项目，甚至里面都有值，怎么算呢？你当然就要开始去做另外一种资料清理。这个资料清理是先把数值转换成我们方便计算的方式，再来，我们要把重复名称，像这边有国家有地区，然后你这边就可以看到亚洲，那这些的数值加总，不就也就是亚洲的加总，所以这会导致计算的一个重复性，资料的运算上面多算了一遍。当然，我今天我要教各位，就是除了要让它变成可以计算的一个数值，另外还要去做这个国家地区的分类，这两件事，这都是非常重要的资料清理。所以，我现在我就要先从转制开始讲起。第一件事情，请点选资料显示窗格，然后快速点两下这个查询，进口查询，快速点两下。首先，当我们今天拿到资料的时候，第一件事绝对是去做栏位类别的一个检查，所以你会发现，像这个是文字，没问题，这也是文字。其他后面这些全部通通都是数字，也都没有问题。好，那总计是必须要删掉的，所以麻烦请把总计移除，否则的话，我们等于说会重复再算到这件事。那我们现在就先来观看一下，这个总计是移除掉的哦。
好，那接下来我们现在做什么事情呢？检查后面都要是都一定要是数值，例如说一二三，好，一二三，一二三就是整数，所以我想应该都没有问题。那这个 CSV 档，它是把每一个栏位都预设为文字，这点不要忘记了，因为它全部都是数值，所以我可以很轻松的做一件事情，就是转字。如何做转字？第一，请点选这个一活动物，然后这个水平卷轴拉到最右边 ，Shift 键按住，点选19其他。接下来，它真的只有一个按键，就是请点。第三个动作，选好那一段范围之后，第三个动作点选转换里面的取消资料行枢纽，点一下，它就做完了。那转完这个转字之后，我们出现了另外一个问题，什么问题呢？就是你看这边，他把像活动物、植物，还有四项的货品，像玉蜀黍、大豆，其他全部都放在同一个栏位里，这会导致什么问题？这会导致当我们今天在做分析的时候，我们就很难去做一些分析，所以我们必须把它变成，例如说，这边是主类，然后再多增加一栏放子类货物。所以要怎么去做这件事情？有看到这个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，它必须要放在这一栏，然后这个有刮胡的二、三，然后一，这个刮胡一的放在隔壁那一栏，哦，那要做到这件事情，我直接想到就是分割。好，那分割就以这个左刮胡来去做分割，所以滑鼠右键，你先点到属性，如何去把一栏变成两栏，要花点心思来去看一下我们现在的资料，所以我就用这个左刮胡来去做分割。所以第一件事情，请先点选属性，然后点到这个属性，接下来用右键点它做分割资料行，然后这边有一个依照分隔符号左刮胡，所以请这里面其实它会预设我们的栏里面有什么特殊的符号。那现在我要用这个左刮胡，不是在它预设的里面，所以这边我就直接输入一个左刮胡。再接下来分割处在这里，我是左边算过来第一个最左边的分隔符号，所以请勾选分隔处，请勾选最左边的分隔符号，确定。我们会希望呈现的就是这个地方是不是要去放什么植物产品，这边也要放植物产品，就是有没有办法可以让它自动向下填满，它的功能是填满。好，那可是在这个地方，它能够填满的只有空值才可以填满，请注意现在的这一格，它是不是空值？它不是空值，因为空值的话，它会出现 null，
我要把所有的这里面的看起来像空值但不是空值的储存格全部改成 null， 改成空值。好，所以怎么做到这件事？第一件事，复制，先复制一格，就是什么东西看起来都没有的。然后接下来，滑鼠右键点选这个属性一，取代值。好，第二个动作，请点取代值。然后接下来要寻找的值就贴上，因为刚刚复制了嘛，所以这边我们就贴上。其实它贴了一个这个东西，就是一个空白。好，接下来呢，取代成请打四个英文字，这个 null， 这个是这套软体的定义，空值的定义。好，确定。所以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可以去做填满，例如说这个填满，我希望植物产品向下填满，所以点选转至填满向下。我们对一下答案，好，基本上电脑比较不太可能会有错，就是像例如说这个玉鼠鼠，对，它是植物，然后原油它是矿产品，好像这个塑胶当然是塑胶，这个塑胶橡胶，对，它也是在塑胶橡胶这一个类别里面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在分析资料的时候，其实这个 null 就用不到了，但是我们先把名称改好，这个叫做主类货品，所以滑鼠右键点选属性一，重新命名，它叫做主类货品。然后属性二，它就叫子类货品，所以一样，滑鼠右键点选这个属性点二，然后点选重新命名，它叫做子类货品。好了，我们等于把这个主类、子类区分开来了。